主料牛肉，辅料黄油、酱油、黑胡椒粉、圆葱、蒜片、料酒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牛肉切成6毫米左右的大片，注意千万别顺着肉的纹理切，要把周围的白色筋膜切掉，肉中间的白色的筋要多划几刀，要不煎的时候肉会卷缩变形。肉表面可以用松肉锤松，没有用刀背拍或者用牙切扎眼都可以，我什么也没有，就用刀在肉上横七竖八的划了几刀，用黑胡椒粉酱油料酒拌匀入味，然后再切两片圆葱蒜片拌进去，放冰箱里冷藏2小时，这时候不需要放盐，否则肉质发硬，煎之前放盐就可以了。平底锅抹上黄油，没有黄油用色拉油也行，大火把锅烧热，这样能把牛肉里的水分很快锁住，然后改小火煎，煎到你喜欢的程度就可以了。烹饪技巧，下次还是买牛里脊好了，这个没有里脊嫩，反正是五鸡鸭也可吃起来也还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